家人咳嗽一定要帮他听一听。这种咳呢，清脆无痰，或者是痰极少，难以咳出，考虑是慢性咽炎、过敏性咳嗽。这种明显带痰，可能是慢性支气管炎、鼻炎、肺炎等，需要结合痰的颜色来判断。这种阵发性的，而且每次咳嗽都剧烈且连续，结尾还像鸡打鸣，有可能是百日咳，传染性比较强，赶快去医院。这种咳嗽声需要警惕是急性喉炎、急性会厌炎，如果出现声音嘶哑、呼吸困难，是存在窒息的风险，赶快去医院。